另外，我们看到，如果纵观全局，下一周有两个holiday 啊，当然两个这两个 holiday 的都是加拿大和日本的这个 holiday， 相对来说差一些。那比较重要的就是有两个议息决议啊，那这两个议息决议分别是新西兰和澳洲啊，新西兰和澳洲一个在这里我们会看到啊，这是澳洲的一个数据，这是很显然的一个重要的数据啊，因为澳币、纽币都是走在关键的关键的关卡位置上，这两个关卡位置的行情，它是到底是反转还是反复啊？或者有突发性的加息事件也不是没可能啊。就是如果一旦出现这种类型的事件的时候，那下周的行情就会变得非常非常有意思了。好，那所以说下周的最关键的节点会是澳洲和新西兰的议息的这个数据啊，最重要的数据啊就是这两个数据。澳洲的议息是周二啊，这是固定的。新西兰是周四啊，注意它的时间啊，新西兰的时间是比较早的，一大早的时间。那新西兰的时间，它对应的时间应该是它自己的10点钟啊，5个小时时差。那这是这两个货币的一个关键点啊。这是最重要的行情。那因为这两个位置 0.74 还有纽币的这个位置也是出现在非常非常关键的位置上。我们注意到澳币目前所处的位置是这是在4小时图、日线图包括周线图目前都是一个相当临界的位置。我们发觉澳币已经在这边形成了如果它叫碳水杆的话，它已经碳了5、6、7、8水了，1水、2水、3水、4水、5水、6水、7水，就是在这个地方不断点刺低点。那在这种状况下就是在这种类型的状况下，澳币在周线图这个图形上是不是会走出一些极端的这些行情啊，就是在底部出现一个这种反转反复的这个行情啊，在这儿，所以说它是个特别重要的一个数据。那另外纽币的周线图也是也是在这边上下震荡。虽然我们看到的这个图形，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图形和刚才那个图形似乎不一样但是实际上他们在这个地方还是很多一致性的很多一致性的，就是点刺回来啊，所以下周围绕着0.67澳币0.670.67这两个关卡。极值啊，澳币的极值还有纽币的极值啊，这两个极值的位置可能会走出一些反转和反复的行情，所以这两天呢是特别值得关注的一个点位。那另外我们再看啊。那当然在这个图形上我们预期这是行情不变啊，预期一个 1.75 一个 1.5 预期行情不变，但是假设它变了
啊，假设变了就是一波比较大的一个走势啊，假设变了就是一波比较大的一个走势。那下周除去这些行情以外呢，还有 GDP 的数据啊，英国的 GDP 的数据和日本的 GDP 的数据，当然这些数据的属于二类的数据啊，属于二类的数据啊，就是我们会看到另一类的数据会出现在。啊，我们所说的二类数据，就是说这个数据，影响的不是特别的大，影响的不是特别的，不像其他的数字影响那么大，除非这个数据它的变化比较多啊，这包括英国和日本的 GDP 的数据在周五公布。